这里是上海市精神病院，形形色色的有精神疾病的患者在此接受治疗。有的人有双向情感障碍，够来不？满足来不？有的人有精神分裂症，这样的朋友是外星人啊！整个星球一起向外星人进化。有的人有抑郁症。白小姑，我查了的，你和必死。住进来之前，他们在社会上拥有不同的身份。有的人是物理学博士，精神就好像是计算机里面那些东西。有的人是杂技团的舞蹈演员，跳舞比赛每行面是我的舞伴，一样的动作呢啊，习得不得了。有的人是小提琴乐手。